欢迎来到我要自学网。这节课呢，我们来做一下就是毕业论文答辩。因为为了彰显汤圆是有文化的，所以做了一个北京大学的毕业答辩啊。然后这边呢有个答辩人，就是汤圆，然后指导老师，这个都是我们经常在碰见毕业答辩上面要加的内容，对不对？现在呢，我们要做用我们图片啊，做出一个设计感很强，然后是最简单、最简约的一个 PPT 封面。首先呢，我们都想了去做哪个学校，就是北京大学，就是你们学校的 logo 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学校 logo 就是北京大学嘛，然后在这边呢去搞一个，首先去找他们的 logo， 对不对？这是我在那个千库里面直接搜索北京大学，然后 logo 就会有这个。然后呢，为什么他们要下三个呢？其实啊，这里面我只下了两个，这左边这个啊，左边这个它这个是一个整体，所以你看起来好像是很就两个，它是一个整体。我为什么要下两个的原因，其实我刚开始我下的是这个，因为我觉得这个我就可以用了，但是后来一看这下面这个字又是黑的，不行，我要做一个统一的一个颜色，所以呢我后来去把这个下了这就是它的演变过程，所以我后来我就变成了这个，因为我觉得字体颜色统一这个也很重要，比较有仪式感，所以呢我就搞了怼了这个。好，现在呢我们要干啥呢？现在呢我们确定要用这个了。刚开始我是说那就用这个吧，但是我又发现这个设计感又没有这个强，所以我要把这两个结合起来。为什么说这个设计感没有这个强呢？因为我觉得它设计不合理。为什么这么讲啊？给你们看一下我的理由。大家看，我这边从这个到这边来，然后这个下面从这边到这边来，两边留出来的空隙都不一样大嘞。这个应该是从这边到这边流出来的间距都不一样的，就是违反了最基本的一个对称原则，所以我就觉得哎不好，所以我决定用这个，但是下面的字我给它换成这个，所以呢要用到一定的裁剪和拼接。好，现在呢 logo 我们是确定了，然后呢我又去找了一个北京大学的一个图片，然后呢我选择了他们一个正门的图片，就看起来好威武啊。好，就用这张图片，最后呢综合以上呢我就做出了一个这样的一个 PPT 封面，大家看这个来分析一下。首先就是很正常的，基本上我们都能用到的，就是我们的 logo 都放在左上角，对不对？然后呢这个因为是符合我们人体工学符合我们的阅读习惯，从左到右嘛。然后在这边，然后在正中间的时候呢，我们其实就加了一块蒙板，然后在上面打把这个字打上去啊。汤圆那边答辩，其实下面这个学生呢这个都可以不用写了，学生可以不用写，导师要写，直接写个导师就行了。然后当然为了有的人他不敢直接写什么谁谁谁的毕业答辩、年度答辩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可能就会就是说按你们的习惯来嘛。然后后面呢，大家很明显看到我这个是加了一层蒙版，然后调了一下透明度，下面是北京大学的一个图片，对不对？然后这边呢，其实应该把这个小三角形放于底层，你看这边一放大就看了细节，没有放到底层。放底层之后呢，然后这边下面再搞个博士帽，这个原因是什么呢？当我把这个总体都做好之后，我发现不稳。就是左上角有东西，右下角没东西，就感觉一点都不稳。其实你想一下啊，你如果你这边的话，你看不到，就是看不到我们这边这个这里这边都没有，你只有这些东西，你就看起来整体就跟要倒了一样。所以我在这边呢，为了满足一个这样的就是叉叉线，所以就把它做出这样的一个效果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就直接来做它了，好吧？首先我们新建一个空白的一个这个东西，然后呢，现在呢就是我们要对我们的图标进行一下裁剪。我们看这个图标我们需要什么，我都说了我要用这个图标，对不对？好，现在呢我们先去把这个图标给它搞出来。很显然，因为我们要对它进行裁剪两次，为什么？首先我们要裁剪的一次要左边这个图标，然后呢我们又要裁剪一次，就是要上面的这个文字，下面这个不要，对不对？所以呢我们现在先去把它复制一份空，就地复制出来，把它放旁边。现在对它进行一下裁剪，直接选择裁剪啊，我们只要上面的，或者怎么办，只要下面这个也是可以，最好还是要上面的这个了，要上面这个，然后把这个移过去，我们只要这个图标这个 logo。 好， logo 好了之后呢，刚这个我们现在也要裁剪出这个文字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先选择裁出来，下面这个不要哈，我们现在只要我们上面这个文字北京大学，下面也是啊，裁一下，把这个左边这边往里面移一点。好， OK， 这个也出来了啊。好，现在呢我们只要这个图片里面的下面这个文字，对不对？放大一点，便于我们裁剪这边，哎，同样的啊，去把这个拖过来，然后下上面的这个北京大学我们不要，我们只要下面的，然后同样的啊，去把它裁剪一下。好，然后把这个放小一点，然后跟它怼到一块去，然后大家会发现这个字有点大，我们最好能跟我们北京大学对齐，对不对？然后呢我们先拉出一条参考线作为我们的参考，来拉出我们的参考线，
比如说参考线就放到这个位置哈，我们放大一点，然后把我们北京的北左边怼上去。好，然后我们这个呢就把它缩小一些，能够让它这个右边跟我们学最好是怼到一块去。那我们再 Ctrl 键再跟我们学拉出一条参考线啊，然后大家会发现哦，这个我们可以稍微拉大一些了，这个参考线不对，要正确的全部怼上去，按住 Alt 键，这样你就可以自己控制，不然它就老是有个吸附性，很烦人。按住 Alt 键可以自由调整它的大小。 OK， 就这样啊。好，这个都做好了对不对？然后我们把这两个啊稍微往下移一点，然后呢最好把这两个的距离调近一点，然后呢把这两个 Ctrl 键组合了，总体的往下一点，跟它最好是有一个居中的效果。好，这个呢包括这边我们也可以对它进行一下处理， Ctrl Shift 加 Alt， 然后给它拉大一点对不对，这样也是可以的，然后能够让它跟我们这边对齐就行了啊。 Ctrl， 然后把这个 Ctrl 键总体组合，然后 Ctrl C 复制， Ctrl V 粘贴，然后呢把这个放在我们的这个上角。这个时候呢我们又要想我们这个放在哪个上角啊，所以呢我们要去对它进行压预想，就是我们要拉出参考线了对不对，这个参考线左边 15.5， 然后右边同样的也去拉出一个 15.5 的来， 15.5 啊， 15.5 了， 5 按住 R 的键，好， 15.5 OK。你看这边，哎，很明显是对齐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在这边呢，水平呢，我们也要拉出一个，我们这个鼠标大概，这个图标大概放在什么位置，多大？你看，是这样的啊。然后呢，包括我们这个放在什么位置，我们应该也要去拉出两条线来，放在这个位置。好嘞。然后大家呢，这条线大家也要看一下它多少，是 6.1， 对不对？下面也要拉出一个 6.1 来， 6.1 OK， 好。然后大家会发现这边就是不齐的了对不对，上面刚刚拉出来这条线是多少来着，是 8.3 对不对，下面来一点 8.1， 我们同样的再去拉出一条 8.1 的线啊， 8.1 好 OK。 好，现在呢这些都弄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对它进行一下调整了，然后看这个鼠标大了对不对，然后把它弄小一点放到这个位置，我们去按键盘的那个键，然后去给它移动一下。好，这是我们 北京大学的 logo。 现在呢我们再去在这边对我们的图片进行一下处理， Ctrl C Ctrl V， 我们需要这个图片啊铺满我们整个屏幕啊，我们就是可以这样啊，可以把它裁剪成纵横比16:9，然后我们只要中间这一块哈，我们大概能保证下这个扁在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呢现在呢干嘛呢，我们去把它拉一下，大家发现哦，就拉这么大了。然后呢现在因为我们要的就是中间这一块对不对，所以呢现在呢我们先暂时可以不用管它，我们先去怎么办，先去把它藏起来，或者是我们先打开我们的选择窗格，然后把我们的 picture， 然后就是我们图片给藏起来。现在我们在插入这边插入一个我们的形状啊，形状，但因为我们要拉出这样的一个效果嘛，在这边插出一个形状。好，这个形状呢我们搞过来之后呢，要把它的这个填充颜色啊调的尽量调大一点，百分，这样的话就可以看到背景了。我们在这边改成无轮廓，颜色就改成我们的红色，最好是比较红这样的一个红色。然后呢去同样的右键在这边填充形状格式，这边把它透明度啊拉上去，能够看到我们的一个背景就可以了，这样太大了啊，这样应该差不多。好，然后现在呢就是刚刚那个图片我们得给它打开对不对，给它打开，然后呢我们看这个图片啊，我们大概要的就是中间这个北京大学这几个字就行了，其他的我们不用，其实刚刚裁不裁剪都无所谓，不裁剪都是 OK 的。好，我们在这边呢在格式这边剪切，这边呢我们要保留的位置，大家看这边不是有个红线吗，哎对，下面也是啊，也是有跟红线对齐。好，叫北京大学这样，哎是不是就好了。然后其实这个图片下面这个图片啊 picture 我们还是可以给它旋转一下，然后刚刚旋转一下，然后去裁剪也是比较好，随便这样其实也行。好，现在呢就把这个文字直接怼上去就行了，这个字都超级容易打的，自己打一下哈，我直接就复制过来。然后呢现在呢我们要去起到一个装饰的作用对不对，首先呢我们要去插入一个三角形的形状啊，三角形就这样，差不多，哎这样大啊，这样大，大家可以通过控制这个调整它的这个箭头方向，我这边就不调了哈，Ctrl Y。 好，然后在这边呢我们去把它旋转一下，是水平垂直翻转一下，然后去更改一下它的颜色啊，颜色我们选择比较深的颜色啊，把它置于底层，这样呢就起到一个遮盖的作用。然后在这边呢把它的轮廓改成没有，然后呢我们去通过按住 Shift 键呢对旁边
这个拉一下可以调整它的一个钝角还是锐角，然后我们往上来一些，或者下面来一些，下面来一些也行。下面来一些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呢就要去干嘛？现在是不是要给我们加一个就是学士学位的那种学位帽，对不对？然后这边呢，我们去在 is mine 的这里面不是有图标吗？我直接在图标里面搜索一个毕业帽，好，回车一下。这里面就会有，然后呢我这边呢选择的是这个，然后你们看一下，其实他给你这么多都可以用，我就用这个了，因为我觉得它高一些，就用这个哈。好，我把它擦掉，看就是这个。我们在这边呢去给它更改一下颜色啊，就是我用我们的大红色，然后把它拖下来，然后这边呢我们去把它放大，然后 Ctrl Shift Z Alt 放大，跟我们这个对上去。大家会发现啊，我们这边要起到一个对称的作用，然后这个线啊和我们这个线是一样的，所以呢我们要把这个移到这边来，移到这边来，然后再稍微缩小一点。好，然后把这个呢再移过来，哎，这样总体的就非常对称了。然后包括呢，你如果觉得这边太挤的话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把这个小三角形稍微往上挪一点，这样有个空间感。好，那这个呢就是我们为北京大学做的一个毕业论文答辩的一个封面。那下一节课呢，那我们就做一个建筑之美，就是也是我们的一个教学课件啊，教学课件的封面，建筑之美。我们下节课再见啦！愿你们所有人都能嫁给爱情，而我嫁给郭建明。大家再见，拜拜！我是汤圆。